大家好，这里是3分日记。感冒咳嗽很常见，但是身体上特别难受。今天分享一个小偏方，对于治疗感冒咳嗽特别有奇效，赶紧一起来看看。准备2至3瓣大蒜和几块冰糖，把大蒜去皮以后，用刀拍碎。放到一个小碗里面，让它静置15分钟。这样是为了让大蒜中的蒜氨酸和蒜酶在空气中充分的结合，产生大蒜素，而大蒜素有很强的消灭病毒和杀菌的作用。时间到了以后，把冰糖放进去，加入半碗水，现在放到锅里蒸。这里要提醒大家，在碗的上面扣一个盘子，以防止有水汽滴到碗里面。先大火烧开，再改小火蒸15分钟左右，让大蒜水发白就差不多了。中医认为，大蒜色白入肺，性味性温，最善祛肺经之风邪，故治疗伴咽痒的咳嗽往往有奇效。治疗寒性咳嗽、肾虚咳嗽效果都非常好。常吃大蒜可预防流行性感冒，而冰糖具有止咳化痰的功效。大蒜加冰糖会增强止咳效果。时间到了，等碗里的水温合适以后就可以喝掉。大蒜不用吃，只喝水就可以了。1天2次，喝了马上就不咳嗽，效果是立竿见影，并且这个方法每次都管用，现煮现喝比吃药打针都好，对身体也没有副作用。